行哦，你到交通部来啊，我觉得你很有冲劲啊，很有冲撞啊。不敢当。那我跟你交换一个意见啊，我跟交通部的官员啊，交换很多的意见事情，你们最抗拒的一个改革啦，我个人感觉啦，就是燃料税啊，随油征收。是。那我之前开过记者会，交通部现在说今年有编3000万啊，请运源所要研究了。燃料税随油征收的事情呢、啊？燃料税随油征收啦、啊，是个老问题。我掌握的资料啦、啊，从2003年开始啊，15年来，不分党派啦、啊，不分蓝绿啦、啊，有21个立委啊，加上台联党啊，那有22个法律提案，都是希望要来变更啊。让燃料税啊可以随油征收，自小客车，我讲的是自用小客车的部分啊，燃料税随油征收，那交通部啊就坚决抵抗，你知道这个事情吗？我你知不知道你们交通部的官僚反对燃料税随油征收的理由？我有听说，我也不觉得那些东西具有说服力，所以现在我们这个事情应该来跟相关部会把这个事情那你支不支持？我个人是支持的。好，那我感谢部长，你要认真的来推动这个事情。是。我们常说啊，内阁要提出一些大的计划。对。什么前瞻建设啦，大的计划要推动啊，民生问题啦。是。让人民能够切身感受到啊，政府都不同。是。多年来啦，没有办法解决的，政府不愿意推的，可能官僚怕麻烦，或者有什么样奇怪的理由。我们都应该把它清除掉。对，它执行上要很多部会共同合作，但这一点我想我们不能够当成说执行困难就不做。我希望今年啊就能够定案，是交通部就能够让自小客车能够随油征收啦，使用者付费。我们在这个研究跟沟通上面一定来加速办理的。你油料你道路使用多的人，你当然要多付钱啊，这是一种公平的精神原则嘛，我觉得你非常重视这一点嘛。我其中一个，所以你对那些啊经过高速公路不缴费的啊，我知道你看得很不顺眼的，所以你一直想取消这个事情，是不是这样？是，燃料税随后征收也是啊，对，也是一个公平使用的原则啊。是，你的部署跟你讲的都是那些理由，你自己仔细看一看啊。我了解，真的非常好笑。是，你知道他们辩解的理由吧？大致上也了解，对。不过这个计程车业界恐怕就是首先对这个事情，我讲的是自小客车啦，对，跟营业车是没有关系的啦，是，跟货运客运啦，我们是另外处理的，了解，好不好？好。另外部长曾经。